近日，据官方媒体报道，中国完全自主设计的神雕无人机极有可能是迄今为止世界最大的无人机，在体型上可以碾压全球最为先进的全球鹰无人机，而且在其设计方面有着不可比拟的优势。在神雕无人机照片首次曝光于网络的时候，居民们就因为无人机奇异的造型，私底下形象地称之为双头鹰无人机。而神雕这个名称来源于李明院士在对外前期合作时力推高空反隐身无人机提及的。基于这项合作，601所研制出了神雕验证机。据业内人士根据卫星图中天线与机体的比例分析，中国这款由沈飞设计的高空长航时大型隐身无人机长达25米，翼展宽达50米，起飞重量不低于15吨，最高可达20吨。此外，神雕无人机在设计上和前不久曝光的 EA-03 高空长航时降龙无人机有着异曲同工之妙。据了解，这两者都采用了联翼布局的启动方式，这种设计在全世界都是极其罕见的。虽然美国最先申请专利，但美国从来没有造出来过这种联翼布局无人机，哪怕是一架验证机，中国却成功把这种设计变成了现实。这种壮举乃全球首创，是不具争议性的军武重器。目前，官方并无暴露过多的细节信息。据官媒3月26号报道称，中国神雕无人机被外界划定为高空反隐身无人机。与彩虹翼龙系列无人机不同的是，这款无人机可以轻松探测出隐形战机，而隐形战机是全球5代机以及下一代战机发展的重点方向。从网友曝光的图片可以明显看出，神雕无人机左右两侧凸起的颜色有明显差距，左侧涂装成灰色，很有可能采用了透波复合材料，里面装载了卫星通讯天线，而右侧为金属蒙皮材料，这表明装载天线的可能性基本为0，而将光电传感器内置倒是不无可能。据英国监视防务周刊分析称，按照早前流露出来的设计草图看，中国神雕无人机可以在双机身的优势下携带大型米波雷达天线，而米波雷达正是中国研发的新一代反隐身雷达。目前我国已经有了陆基和海基版本，而空基版的重任很有可能就落在神雕无人机身上了。这次时隔3年重新走进大众视野的神雕无人机，对中国军事实力的提升有着深远的意义。今年由我国牵头发起了神秘的雪人计划，这是一件震撼全球的大事，终结了美国30年来的霸权。详情请关注微信公众号1号哨所，回复雪人了解详情。